大幕徐徐地拉开，舞台上走来了一位翩翩少年。大家好，我叫尚生，今天我给大家朗诵一首诗歌，这首诗歌的名字叫《让我们荡起双桨》。让我们荡起双桨，小船儿推开波浪，海面倒映着美丽的白塔，四周环绕着绿树红墙，小船轻轻地飘荡在水中，迎面吹来了凉爽的风。红领巾迎着太阳，阳光洒到海面上，小鱼水里的鱼儿望着我们，悄悄地听我们愉快的歌唱。小船轻轻地在水中飘荡，迎面吹来了凉爽的风。尽情的欢乐。